前2天刷到了一个好玩的视频，原来10丸还可以这么玩，1盒10丸可以做一份迷你的汉堡套餐。那10盒10丸是不是就可以做一个正常尺寸的汉堡套餐了？听上去很划算啊！10盒买了快300，你数学是体育老师教的吗？为了确保万无一失呢，咱先来做个小的演练一下。欧啦，超级香的，但是现在还不能吃，大的做出来对比之下，真的很自制呢。我这儿把粉粉包分类好，小的都做出来了，大的肯定也没问题。按照比例，要用这个小格子给它加10多小时。这个也是，还有这个，一晚上就净在加水了。不过这些粉粉真的很神奇，为啥加上水就能变成各种形态的东西呢？可乐就直接往里倒水就可以了吧？还会冒泡呢。进入到最后的切配工作。阿唐人生中第一次正式制作西餐，自己做的就怎么看怎么可爱，实在夸不出口，比麦当劳差了100个肯德基吧。最近有点沉迷日本的 DIY 玩具，索性就整了一堆回来。今天先玩这个吧，做一大桌子菜，有这么多不同的款式，我已经开始兴奋了。东西好多，这些是小餐具，还有模具什么的，然后不认识。我们来看一下说明书吧。我不识字呀。那就瞎捣鼓捣鼓吧。这个纸盒子拼了半天，现在我终于要开始做饭了，特别神奇。这么小的套装有一个面条机，放进去，面条出来了，淋上这个酱汁，可以加上不同的配菜，当当，有一种挤黑头的感觉。再来个白色的面条，豆腐块，太阳蛋，用这个压出鲷鱼烧，装到小袋袋里，做了一些炸鸡，晒油锅开炸，加入这个油炸粉，大鸡腿儿，上校鸡块，真的，你看，油滋油滋的感觉。放到这里沥干，模拟油炸的过程还是蛮有意思的啊。再来做一些甜品。我的新业务又诞生了，阿唐美食店，这一桌子肯定有你喜欢的那一款。咱们店呢支持堂食，也可以外带。妈呀，打折搞起来！这个玩意儿太大了，背回来手都快断了。然后他们店员还说买满多少钱就送一个这个。所以又买了这几个小套装啊，没有全入。这个能算我买了个不动产吗？毕竟这也是栋房子嘛，还是独栋别墅。以我的实力，这辈子是住不上这么好的房子了。妥妥的4房2厅，带一个院子，还有大阳台，迫不及待要开始搞装修了。这些是房子里自带的家具，餐桌和椅子，看得出来这一家人腿都很短。哇哦，一架小钢琴及短腿专用钢琴凳。书桌来了，一个小烤箱，红太狼同款的平底锅。所有的抽屉都是可以打开的，还有这个下水管道都做出来了。继续拆这几个我另外买的厕所小套装，除了水池跟马桶之外，还为你准备好了防滑地垫、马桶刷和洁厕液，甚至于说还有拖鞋。客厅套装，小沙发还挺软，有点舒服的嘛。还剩下这一套最大的宝宝房，这个配色我爱了，看这个宝宝的小盘子，还有小杯子，多么适合给我吃饭用啊！经过一番调整之后，新家装修初步完成，感觉还是有很多可以发挥的空间呀。小短腿一家在此。对了，它还可以亮。想必你们都刷到过用史莱姆去仿各种菜的视频吧？本吃货兼史莱姆爱好者已经垂涎已久。嚯！咱们今天就一次来玩个过瘾，做它的一桌子菜。哇，这个泥厚厚的滑滑的，放上灵魂配料，还有美味酱汁，你就得到了。吃蛋，看上去也太香了吧！感觉我已经饿了。这才刚刚开始呢，你喜欢的都在后面。妈呀，竟然臭豆腐也能做出来！食材都放碗里，再加入高汤。哎呦，香蕉味的海鲜面已经有3道小菜了。此刻应该来个甜品了，来一碗红糖冰粉吧，藏玉小丸子，小盒子就贼可爱。把汤汁裹到丸子上，酱料需要进行一下艺术摆盘。这个墨鱼花不会是真的吧？味道可是太正宗了，千丝泥哇，此刻必须。不过今天他是来扮演热狗的。灵魂撒料，哦吼，还是有知心的热狗哦。你最喜欢哪一款呢？现在我要把它们都混了，下回再单独发给你们看。嗨，新年快乐！2021年的第一天，怎么能不来搞一波大的？2000元的娃娃，来看看是什么样子，太大了吧！我本来是打算再存点钱再买，但是它官网就剩最后一个了，再不下手可能就买不到了。
拆出来是2个大盒子。先来看一下这个大的，螺丝还有工具应该就是娃屋的板材，再当一下木工把它们拼装起来。Ready go！ 拼装了3个小时。1、2、3，起好，总算是把板给拼完了，腰都快散架了。但是还没完，这还有一盒呢。我的个天爷呀，这些礼物盒也太好看了吧！又来劲儿了。我可能就是吃礼物盒长大的。哇，包装的好精致哦！这是一个小冰箱，打开结构也是非常的完整。这是个啥？冰块放到这里，这是巨型猫砂盆吗？大理石面的小桌子，2把小椅子，浴缸，小衣架，化妆台也太酷了吧！还有超级多的收纳空间，上下铺除了可以走楼梯之外，还可以用滑梯滑下沙发、茶几。这家有个房是用来蹦迪的嘛，配上了灯光，豪门别墅怎么能没有这个游泳池？而且还2个，阳伞1个，应该是他们家的窗户和栅栏。猜得到这玩意儿是啥不？有钱人家怎么能靠腿上楼呢？必须是用电梯呀！这屋子和家具的配色都是又潮又时尚。现在来欢迎主人登场吧！啥？就你们3个住这么大的房子？给闺蜜的新年礼物，这次一定会让她笑开花，因为我要给她做个老公。这里面有你的老公吗？准备了这么多材料，她老公做的手链和钥匙扣里，老公1号千玺同学选一个相框，然后就要选珠子了。千玺嘛，当然是红色系，今年特别流行这种带字母的珠子。把我的爱一颗一颗的穿起来，英文名也来一发，把这几个都穿到钥匙扣上，当当，这样就可以把老公随时带在身边了。做完红色，那可不得来点它绝配的绿色。来穿个这个小链条，红配绿真好看。朱一龙是什么颜色来着？我查了一下，竟然是5颜6色，那就来一串彩色的笑脸吧。然后还有蓝色的小卡，金色的坤坤，还有这2位也是绿色和红色诶。哥哥们好帅呀！快来认领你家相公呀！嗨，应大家的要求，今天我们要来自制橡皮。据说日本的包装跟商品必须是相符的，也就是说，今天我就能拥有这么多的橡皮了。不用客气，请尽情的嫉妒我吧。依然是看不懂的说明书，不用了，我自行脑补。这光做橡皮还不够，待会儿你们都可以来我的摊位上来买。这边是售卖区域的话，那这儿就是制作区域，把这些工具材料都放进去。准备就绪，正式开始生产了。把图纸放到这个电饼铛一样的东西里，橡皮扯成小条条，然后就是拼图了。这玩法跟拼豆差不多，给它扣上，抹一点水，放微波炉里转一下，来了，把这些透明的给扒开，真的粘在一起了，好神奇呀！小兔兔的橡皮太有意思了，我要再来做个独角兽的。哎呀，可爱的可爱的，剩下还有这么多图案，直接变个魔法吧。也是1秒钟制作1下午。这还有一些可爱的小包装盒，都给安排上。小冰棍吧，小熊的盘子，放上蛋包饭、小虾、配菜、各种小水果、小甜品、棒冰以及小动物们。欢迎光临！总算把我的小摊给支棱起来了。最后一步，来测试一下产品性能。成功。还记得我这2个小女儿不？曾经的小光头，给你们附上制作素材哈。今天打算再给她俩做一个美人鱼套装，素材在此。把它们都剪开，这里需要划一刀，这2个长条就可以用来固定鱼尾啦。头发分成了2片，用胶带贴起来。发夹也是2个小纸片给它贴在一起，就是这么简单。给我的美人鱼儿再来安排一个家，这2个纸贴上小鱼的窗户，用来收纳的纸条条。OK， show time！ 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海里住着2位美丽的人鱼公主，姐姐温柔可爱，有一条粉色鱼尾，还有粉色的头发，头戴金色皇冠。妹妹古灵精怪，喜欢蓝色鱼尾，红色头发。她们开开心心的生活着。这故事讲得真烂。上一回做的草莓小屋，因为它又省地方又好看，所以很快它就要迎来新的邻居了。邻居你们都认识，国际顶流小生海绵爸爸，欢迎你到我家玩。海绵宝宝的房间，顶流小生的家具，卧室里有咱们海绵宝宝的床头柜。这个玩意儿是不是有什么作用来着？我一时想不起来了。厨房里依然要有冰箱、橱柜以及水池子。当当，这是海绵宝宝的浴缸。海绵也需要洗澡吗？它不会把水都吸干吧？不光要洗澡，还得洗脸。哎，好像忘了安排客厅，算了，就这样吧。通通合上，连起来，再贴上咱的顶流海报。来看成品吧。欢迎光临我的小小寒舍，希望你会非常舒服。